这个头有毒吧？不能吃吧？老妈怎么在这儿睡的呀？天太热了，他也舍不得开空调，我给他喊过来的。起床了，去摘梨子去。不去，免费的。啊，免费就去，免费的，哪里有免费的？有，真有。哦，真的。就在我们村上，就那家。你明天带你爸去医院看看去，有时候呼噜全在那吓死人，憋着，就这样的。姐妹们，你爸或者你们家老公有打呼噜了吗？反正我爸打呼噜确实挺猛的，我就记得我小时候跟他睡觉嘛，他呼噜到一半，我们就是吃了梨子真不要钱呐。我妈还上劲了，哪有不要钱呐，得给。我刚刚接到一个电话，就是我们村上这个梨子嘛，它又成熟了。大家应该老粉都知道，每年我们都会去村里面摘梨子。人家给我打电话的意思嘛，也是帮他们稍微的传一传。我们镇上有梨子、桃子，还有葡萄。我们也是农村人，种地嘛，辛辛苦苦一年，春夏秋冬，刮风下大雨，看老天爷吃饭呢，就为了这一季。梨呀、桃呀、水果呀，二宝非要自己骑着小三轮去啊，多拉一点哦。姐妹们，我天哪，今天大丰收呀！但这边没熟呢，我们去找那边挂了个红条子的就可以采摘了，真喜庆！看看，哎呀！幸亏那个什么风，我跟你讲没过来，要过来得出事。妈妈，我要吃梨子。好，我给你摘。你看你今天一天在村里面到处转，脸都晒红了。这里梨子熟了，真漂亮啊！摘走，摘走。妈妈，我想吃。那是。你看看，来自妈妈的爱，纯天然人工脱皮。咦，妈妈这个牙真厉害是吧？牙大就是好。哎呀，吃的真香，甜不甜？甜。好不好吃？它只能靠下牙往上抠，上面一排没有牙，一半都吃完了。我天哪！刚刚都吃过一个了，这是第二个。是真的香，梨的清香味很重哦，水分很多呀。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甜，又脆又脆。二宝已经2个了。还是欣欣这个方法好使，牙先给它剔掉。欣欣看这个多大，你看，真不小，摘掉，真漂亮。一个不留。这边还有一个，你看，你看，一个不留。哎呦，真漂亮哦！到这里，这一筐已经满了。我们摘2筐就行了啊。不要摘多少的，反正靠得近，是吧，老妈？对，想吃再来摘，看着漂亮。嗯。你看这，哎呀，我这2个也大。咱这个算是搞定了吗？搞定了。那边还有桃呢。再去摘点桃子。走。走。油桃。还有别的桃。黄桃。有黄桃了吗？有，咱都弄点。哎，可以做罐头哎。不知道黄桃都有。姐妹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品种的鸡呀？真漂亮哎！这边是那个水蜜桃。欣欣，你看这3个。哎呀，多漂亮！妈妈放在篮子里。哇塞，绝了！这个桃子，我天，你这一个就能吃饱了吧？这个大吧？这是水蜜桃。对，现在挺脆的。现在还是脆桃呢。哇塞，跟那个蟠桃一样。我又发现一个，哎，看这个，你看这里面，真喜庆哦。这边全是的，姐妹们，漂亮呢。密密麻麻，拨开云雾，下一句是啥嘞？我去，又见天。我天，欣欣，这红透的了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！哎呀妈呀！油桃也好吃。油桃。这边全是那个水蜜桃。我们镇上嘛，其实真是个好地方，各种采摘。老妈，油桃在哪呢？哦，这个是大青桃，
这个属于脆了吧？应该是，现在就可以吃了。老妈，这个大青桃就像我们小时候吃的毛桃是吧？嗯，香。这边的大青桃已经红了，它应该就是长得那么大。但我这个我喜欢吃这种的，但这个也是脆的，特别好看。再一个，一样的品种，一个桃就这一个红的，这种感觉没法形容，很好吃，又脆，就是那种很淡，很淡，就像小时候家里面长的那个桃子。好吃吧？嗯，这个桃子特别特别脆。嗯，太完美了，好久好久没有吃到这个桃了。我们已经摘了那么多了，还有这边油桃呢？对，这边都是油桃。就这个啊？他们家桃子长这个样子？就是的。这油桃，这跟水蜜桃似的。是的，你看这个是我去，小的，这个是大的。来之前冰镇了一下椰汁水。哇，今天出汗太多了。你们家这个油桃没有杂交吗？姐妹们看看，真漂亮。还有这个，先下口为强啊！吃了啊，给你们尝一尝。那么脆啊！我吃这个青桃已经够脆的了。晚饭不用吃，这个桃有毒吧？不能吃吧？不能吃，一吃就停不下来。来这边都吃饱了。这个地方实在太大了，我们回去了。出了一身的汗呀，但是真的很开心，丰收的喜悦。恕我忍忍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妈妈老抱着我。抱。